用得上，挺得住的。我是跟你要讲这个东西。居心，乡村单位表示衷心的感谢，向承办单位福建省一定要把中国的新冠也好，冠状病毒中心像流感一样要尽快建立起来，全国要形成网络，必须马上，都来不及了。因为这类的病毒过去我们还在那儿谈讲，现在已经摆在我们现实面前了。那么青岛过去了，现在最关键的在座的各位，流感、腺病毒、RSV、COVID 混在一起，下一步怎么办？这是我们京东最难的事情。现在好办，现在反正就是靠那，一发烧去看看是还不是。现在问题跟流感混在一起咋办？跟腺病毒混在一起咋办？所以我觉得现在呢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现在防控疾病也是三大件：口罩、距离、勤洗手、个人卫生，就是三大件。记住三大件，现在只能是把这个东西搞定。